小蝌蚪找妈妈，这个可不可以？好，再来。小蝌蚪在池塘里游啊游，呱呱呱。然后小蝌蚪觉得大鱼是妈妈，你们的妈妈有细条腿。乌龟是不是有细条腿啊？一二三四，妈妈妈妈妈妈，不是你们的妈妈。青蛙呱呱地说。我们的孩子快过来吧，我就是你们的妈妈。终于小蝌蚪找到妈妈啦，耶、yeah! 宝贝，他粘人就粘人吧，他还能粘我多久呢？他会慢慢的长大，会离开家，不再需要我，以后陪伴他的是朋友，是爱人，一年还能见几次面呢？只有现在的他眼里都装满了我呀。啊！啊！啊！喂，你好，哎，陆星辰要去，你可以吗？
来，给。嗯。